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20题。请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很高兴，很高兴，看电影，看电影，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坐出租车，坐出租车， 2、明天见。明天见。3、 12点， 12点， 4、喝水，喝水， 5、打电话，打电话， 第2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我的书， 现在开始第6题。6、你的衣服很漂亮。你的衣服很漂亮。7、他们在工作。他们在工作。8、我朋友是老师。我朋友是老师。9、李小姐，请坐。李小姐，请坐。
10、我儿子在大学读书。我儿子在大学读书。第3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这个椅子多少钱70块。11、这个椅子多少钱70块。12、他会开车吗？会，他开车3年多了。12、他会开车吗？会，他开车3年多了。Being a games developer is hard enough. Finding a world-class studio to help publish my game? That's easy. Marketing coordinator. Game designer. Game artist. Head of digital marketing. Publishing manager. Hi guys! Publishing a chart-topping game doesn't have to be hard. With over 700 million downloads, it's what we do best. Koali Games Publishing made simple.13、你去哪儿了？我去买了些东西。13、你去哪儿了？我去买了些东西。14、今天我请你吃饭。太好了，我想吃中国菜。14、今天我请你吃饭。太好了，我想吃中国菜。15、他们是谁？他们3个都是我的学生。15、他们是谁？他们3个
都是我的学生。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现在开始第16题。16，明天是2月25日，星期三。明天是星期几？16，明天是2月25日，星期三。明天是星期几？17，我会说汉语，我能写一些汉字。他会什么？17，我会说汉语，我能写一些汉字。他会什么？18，下个月，我和王老师去北京。他和谁去北京？18，下个月，我和王老师去北京。他和谁去北京？19，我有一个女儿，今年4岁了。